the sky, burning in your eyes. You look at me and babe, I wanna catch on fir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本市地产的兔兔。今天我来带大家收一套18万人民币的房子。你们想知道18万人民币在芭提雅能买到什么样的房子吗？那就跟着我们摄影师的脚步一起来看一看吧。下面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这套房子的优缺点。这套房子第一大优点就是它的位置非常的便利，它离21航站楼只有800米的距离，如果步行去航站楼的话也是非常的方便。这边距离诊所也是非常的近，马路对个就是它的诊所。从高跟帕塔亚上去出来就有一个加油站，往前再走几十米就有一个 Seven， 生活很便利。你们看到那个远景了吗？那个就是芭提雅有名的星际酒店，一个晚上要2000人民币左右。而且这边有一个芭提雅的华人超市，我们可以买一些油盐酱醋啊，也是蛮方便的。从公寓走出来大概900米，也就是几分钟的时间就可以到美丽的纳兹海湾，也就是这个方向。快看，就是我们芭提雅的公共交通双条车。如果要是没有车的话，坐双条车还是蛮方便的，10泰铢就可以解决了。我想说一下我来到这个房子第一直观的感受，就是这个小区虽然有20多年的历史，它的公共区域阿姨打扫的还是很干净，可以看到这里的地板还是有反光的。下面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房间的内部环境。我们可以看到左手边进来就是它的卫生间，还有做了干湿分离，以及它的厨房，还有冰箱区域，以及这边的电视柜，还有这边的做了一个衣柜，以及这边的卧室床。它虽然是一个24.5平米的一个丢开间，但是它是所有的功能区域都有保留，做到的是应有尽有。这边的房子虽然是西晒，有一点点热，但是呢，它现在通风是非常的好。虽然说是没有开空调，但是也达到了一个有像吹风扇的感觉。因为一进来的话是非常的通透，一直有通风，所以是整个走廊啊，包括房间内部，虽然是很老，但是它都没有一种发霉或者是老旧的味道，是蛮新的房子感觉。这边的外观也都做了翻新，下面的游泳池呢，现在可以看到有工人正在施工。这个游泳池呢，是要做一个高规格的游泳池，马上粉刷完成，接下来就要进行贴瓷砖，马上就可以投入使用了。阳台大概有3平方米左右，我们平时的话洗完衣服也可以做些晾晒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这个房子的公共活动空间，它是一个蛮敞亮的大厅，可以跟朋友坐在这里面喝茶聊聊天。它虽然是一个20多年的老公寓，但是给我的感觉并没有是一个年久失修的样子，我觉得它还是一个活力满满的年轻人。This way